这是由各种竹乐器所演奏出来，这是由竹城镇农会办理的竹乐器乐团，成员多为70岁以上的长辈，可说是相当不简单。对咱德山的这德气哦，有一挂利用，啊，来发展德山的这竹气，哦，啊，感谢这主办单位。我要感谢咱德山农会。 哇，这个机会哦，我带动咱德山这退休的高龄者，年纪虽然是退休，但是那个人的气，你的那个想法、理念就是没有退休。因为以前都没有接触过这种乐器方面的啊，啊，这个要感谢我们竹山镇农会，啊，我觉得说像类似像这样的活动可以多推广啊。 形形色色的竹乐器不仅发扬竹山的特产及特色，且让老人家们透过口、手、脑等器官的并用，演奏出乐音，还能够活络长辈们的身心。这边的高龄者哈，对那个乐谱啊都很厉害，所以我们就针对他们的专长申请我们的那个在地的竹乐器，好，来跟他们发扬我们在地的文化，这样啊也可以让他们在高龄的生活里面更多彩多姿啊，也有个地方可以玩耍。 因为我对音乐有一点爱好，啊，对竹琴这方面也很喜欢去研究，啊，所以就要我设计这个，竹乐器有关的活动，因为跟竹山的特产有关系。议员蔡宜柱肯定农会用心，让镇内老人家借此可以享受欢乐的晚年生活。 这是非常感谢我们竹山镇农会啊，针对在地的这些老人啊，让他们来学习这个竹乐器。竹子是我们在地啊最传统的一种产业啊，但是经过老师来设计调音以后，变成非常美妙的这个竹乐器啊，这些老人家也都非常的用心的来学习。 也都能够演奏出美妙的乐章啊！这次真的非常感谢我们在地的竹山镇农会。竹山镇农会辅导办理的竹乐器乐团一开班报名，成员就大爆满，现行35位，人数还超过原先预招募的25位。议长何胜峰肯定农会用心，也希望往后能够持续在地方办理多元课程。民视与重新移竹山采访报道。